就应该毫无理由的退换新车，活该！我小胡子也不怕你们喷我。你20个 W， 你放到红旗 HS5 不买，你放到别克昂科威不买，你放到奇瑞瑞虎9市区版本不买，你偏偏买个冤种车，你买个马自达 CX-50 也好啊。不得不说，你的思想还停留在过去。昨天网友给我留言，他说：小胡子，我想买大众途观 L， 请问这个车还能不能买？特别是双离合变速箱，有点害怕了。大家可能也都看到锦州那家上汽大众 4S 店的视频了，是吧？已经被刷屏了，对吧？也是开着直播，在 4S 店门口挂着条幅啊，开始诉苦。这位车主呢，原因是喜提了大众途观 L 330，结果提车第3天，他的变速箱呢就咔咔响，他说厂家也不管，4S 店也不管，咱不管说管不管吧，但这个事谁到谁手里谁都闹心，对吧？20个 W 刚开3天，是不是？但是也不能说一棒打死，有的双离合变速箱用就没事就能用住。再一个，小胡子个人认为啊，相关部门是不是得管一管，能不能严格的执行下去，保护一下老百姓消费者的利益？你新车刚出 4S 店就出大毛病的事件啊，总是频发，为什么就不能有关部门出面解决一下？难道就不能出一个铁打的一个规矩，保护一下消费者的权益吗？最后让老百姓认倒霉吗？这样的事如果让你家摊上，你看你什么样？我认为买个车出现了这样的大毛病啊，3大件就应该像买那冰箱啊、彩电、家电一样，无理由给换新的，知道吗？不用说这的，知道吗？毫无理由。小胡子在视频里也多次告诉这个网友朋友们，双离合变速箱能不买尽量要躲避，偏不信。但是啊，咱也不能一棒打死，也有能用住的。但是双离合变速箱的故障率就是绝对高于其他任何一款变速箱。你开着很爽，但是也愿意出毛病。但除了保时捷的 PDK 双离合，你看那一个成本就10多万。再一个买也行，老百姓有血汗钱，高高兴兴买个车容易吗？还有就是车子的售后条例、3包条例是有的，但是能不能严格的执行下去，保护一下老百姓的一个利益？咱说车子刚出 4S 店，3大件出毛病的屡见不鲜，对不对？3大件是最主要的地方，只要出了毛病，而且很严重的毛病，就应该毫无理由的退换新车啊！你认为卖出去一个车子好几10万，我挣不了多少钱，还得包你个新的，那老百姓花几十万买个车子，找谁诉苦去啊？毕竟我们是消费者，你们是卖方，知道吗？